狗越喜欢舔你啊，说明它心里的地位越高。因为在狗的观念里面啊，只有下级对上级才送舔的，不然舔狗地位怎么来的呢？所以你的狗舔你啊，你就让它舔，不知道它怎么表达尊重呢？总不能教你妈妈吧？还有人说狗舔人脏不脏的，就这么跟你说，人的口腔有些时候它比马桶还脏啊，因为肠道菌群这个东西啊，会丰富的附着在口腔里面。但跟人一比，那个狗显然是绿群一筹的。毕竟人喝酒吃咖啡巧克力啊，是为了爽一下，那狗要喝酒吃咖啡巧克力啊，那是真的会死啊。事实上，狗舔人不仅不脏，还有很多好处。有研究表明啊，狗的口水里面有种东西叫溶菌酶，有一定杀菌的作用，并且狗舔人呢，还能降低人过敏的概率，提高免疫力。所以说，你让你的狗舔你，不仅能让你们的关系更好，还有益健康。但如果你的狗吃过屎，那当我没说。